实话，我不是为了防你们，我是怕那个控制我的人，怕他知道我来了你们这儿。既然你已经来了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，你已经做好了开诚布公的准备？你可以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们，我们会保证你的安全。有人威胁我，强迫我做违法的事。是谁在威胁你？他拿什么威胁你？我只见过他3次，就是那个徐鹤。对了，鼎华里面也有他的人，而且我怀疑，就是那个人杀了长安。这个徐鹤跟你父亲是什么关系？不知道。好，那你为什么觉得是他杀了贾长安？我也说不上来，我没有证据。但我听他话里话外就是这个意思。你还有什么其他确定的信息吗？他想要鼎华的核心数据，我觉得他肯定是想要我们的核心技术。DS 材料人工合成技术。是。刚开始，他威胁我植入病毒，我不敢不听。但是我有事先隔离实验室的网络，我知道他偷不走什么重要数据。你做得很好，但是原本可以做得更好的，你应该第一时间向我们报案。今天他又让我去偷密钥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就算我把密钥给他，他也肯定不会放过我。我知道我现在唯一的出路，就是找你们帮忙。苗女士是个聪明人，你的判断很准确。你刚刚说的这些话里面，漏了一个很重要的环节。你说徐鹤威胁你，他拿什么威胁你？我带你来看个东西。安科长，帮我开一下门。这个酒柜眼熟吗？打开看看。每张银行卡的开户行都是在境外，而且开户人的身份各不相同。大部分身份都是假的，也就是说，这些卡实际上是属于同一个人。每张卡里面的金额数量都不大，最多也没有超过5万美金的。这种金额正好不会引起注意，但是加起来就很吓人了。你算算一共有多少？他们用你父亲来威胁你。有的时候，阻止亲人犯错，才是对他们最好的保护。苗总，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麻烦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刚才说了，我只是想到郊外的农家乐去散散心，没有逃避调查的意思，更没有离开双清的打算。苗先生，你这是打算死扛到底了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该说的我上次不都跟你们说过了吗？陪他看吧。
这个酒柜，你熟悉吗？来了来了。哎，你好，是苗先生吧？啊，对对对，先生您好，同城快餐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正等你们呢，来进来，门不用关，来。哎，就这箱。这都包好了。啊，按程序来说，我们需要先检查一下的。对。哎呦，这我没留意，我想着送人的包的好看一点。没关系，旧东西啊，这个也不值什么钱，这个损失了的话算我的。先生，哎，你说你花这么多钱，还不如重新买一个。嗨，这呀亲戚喜欢，没办法，就给他了啊。那个如果家里没人的话，就放门口。你们怎么知道的？那2个搬运工是我们的侦查员。安静是你们领导对吧？他怎么不在了？有什么话你跟我们说是一样的。你不说，我们怎么帮你啊？对方到底是用什么在威胁你？徐鹤跟我说，我爸当年跟他搞合伙内幕交易。当年我无知，的确是非法牟利。可是这些钱，直到今天我也没有用过。我承认，我犯的这个错误。